这个就是那个吉米彩绘啊，吉米彩绘。对，吉米那些装置艺术啊，好像感觉是旧火车站没有，它就是做一个造型嘛。啊，这就是那个吉米彩绘，这样子就是它有很多的意象，很多你看嘛，它就是做这些东西，房子，那边还有火车，那一头还有一个吊火车的啊，所以说很好玩。老实说，我好喜欢这些东西啊，吉米公园啊，我蛮喜欢这些造型。你会有一点，他会有一点感觉，你就跟着他走，卡棒拍就行啊，卡棒拍就行啊，叫行李就是卡棒的呀，啊 luggage 啊。对啊，你看这很棒啊，很棒啊！啊，他就是利用以前这边的铁路局的那个公共那个空间来做那个一些装置艺术。啊，寿司郎在对面。啊，对哦，刚尔本购物广场，哎，对哦，没注意到。啊，这苏西楼。对啊，还有寿司郎。你要继续吃吗？寿司郎开那么大，连这里都有开。啊，你要进去舔一舔，是不是？这很舒服，而且我公园逛起来很舒服。没想到寿司郎事业做得蛮大的。啊，依然有破点了。依然有破点。梁山牛排。遇见他，不知道为什么我总会在这里遇到他。你等一下往那头看，那边有一个树上的火车。对，等一下我们过马路去看。这个吉米公园就这样子。你看这边很棒啊！他就利用这种空间来做艺术啊。很棒，就是要这样走，很舒服。你如果没有要赶的话，这样走，你去逛，你这样走一走，看一看，很棒。那可能要坐3点的车了。有没有看到你的在那边嘛？前面嘛，停车场旁边那边啊，在上，看到了。对，大客车嘛，什么那个，那上面你看上面有那些建筑啊。有一个建筑对啊。不错啦，这样走一走啊，你如果说哪一天心情不好、无聊，你就这边逛，你就可以走个半天都可以啊。就这样散步、走一走，把心情放开，不要整天满肚子垃圾。都还没有开花，所以说就是说他们依然很不缺人才，只是说你这颗种子要生根发芽，那个土壤不够，它是需要种子的地方。很多艺术家都在这里。这边有灵气嘛？闲人脸净。他以为说闲人。啊，我就赢了，我也是闲人呐，赢狼麦子吧，不入之权呐，你没有进去的权利。然后这边嘛，这个是什么？公共厕所往前35。对，旧仓库、宜兰行口、宜兰火车站公共厕所往前35公尺，吉米广场啊，公务段啊。对啊，这我记得好像前面好像是宪兵队，他那个火车站都有宪兵啊。宜兰的宪兵队是在那一头，在那个我们中山国小后面。这就是说老了你会有点想那个思乡吧，乡愁啦，那叫乡愁，那乡愁了。你就看到日本时代的建筑啊，但是它有改成，它是旧建筑，把它稍微再改装一下，比较像像那种空间装置艺术。右是往左是圆山，然后往直走也是东门夜市，然后往右是火车站，
那是火车站前站。你看这个什么？这是交配是不是？这不是交配，这是一个人躺在一只狗上。他是干他屁股啦，这个人兽交啦。躺在他身上这样往上看。这看。哦，他哦不是啊，他脚还抬起来。对啊。哦是躺。就把狗当垫背了。哦，我以为他在搞人兽交啊。他把狗当垫背。哦，是这样啦，啊，狗倒霉的要死啊，不要这个虐待动物啊。我想说，这是人兽交的那个造型。啊，这个就是这是要那个以前的要塞啊。这是碉堡路。对你如果人过来，人家可以躲在那边伏击啊。这是以前日军的要塞。应该因为国军呐，国军的都有啊，因为他整个要。可以封锁道路啊，人家车子过来边过来一块。对啊，你要用火箭筒啊，要用那个火焰枪去轰它，才把它干得掉。我知道那个是要塞，就是要塞啊，就一大堆这种东西。就这个而已。它就这个，其他没有看到啊。那可能这边以前是很重要的路。它就是火车站嘛，就是宜兰旅客服务中心啊。然后等一下我们走到对面去看那些东西啊，因为上次我有这种要塞可以。防御那就巷战嘛，你防御那个炮战什么，还有对，它可以顶得住那个火箭弹的轰炸嘛。所以说，可是你躲在里面有一个问题，你要有路可以从后门溜出去，否则你溜不出去麻烦。你就实在，因为你日军的要塞说，美军就是你看嘛，你先丢手榴弹、火焰枪、炸药包，那个是巷战的必备嘛，你应该挖很多洞又连在一起嘛。这边是旅客服务中心，然后我们等一下去看那个，对边这个看完就这边坐火车，大概坐3点吧。宜兰车站补给站，红砖58，好，过马路了。哦 ，left turn。这宜兰嘛，你看啊，它很多人才，所以你看它你哪有火车站养是长颈鹿的、啊，这就是天才嘛。然后还有兔子啊，就像之前那个什么，有一老外开的车在长颈鹿，再过那个天桥就头断掉。对啊，然后这个装置艺术很棒的装置艺术啊，吉米广场啊，所以说。你自己要当导游，你自己要先功课做好。说，我来过。你是在地的。在地的啊，我来过做功课啊。你看他在放音乐啊。这个是读秒。对，读秒他会放音乐啊。台北没有这样子啊。所以你就看嘛，就很多很漂亮的装置艺术啊。你有那个闲情逸致，你会来这边走啊。你看火车在那边啊。他本来我那天来围着都修理好了、啊。火车啊，所以这很棒。火车，你就是走到就可以绕一圈啊。这宜兰这个城啊，怀旧地图啊。南门嘛，东西南北嘛。中山路3段嘛，往南边神农路吧，就是说宜兰是从礁溪所谓的北边这一头进来，宜兰的城是这样嘛，金六结这边嘛，是不是？这宜兰河，有一条，我爸说他以前这边游泳啊。宜兰河是通到哪里？就通到太平洋去了。最后流到哪里？太平洋。它源头在哪里？应该就中央山脉里面吧。宜兰河。你说你爸有游泳过？对啊。宜兰河在哪里？在那头北边那边。你有看过很大的？然后我们在逛，上次我来，它有围篱，现在围篱都拆掉了。这个叫星空嘛，宜兰 Express。所以这样走很棒，它设计的很棒。我们就这样绕一圈嘛，从这边。宜兰 Express。
碉堡。对啊。这个是通道的，这也是一个小。对，那种地堡啊，好，我们这样绕一圈刚好就结束。先走。对啊，他那一天我那一天来办年底来办事情的时候，这边都还在围起来，在整修啊。他这边好多地。他就这样子啊。所以说他这个做得很成功啦，很成功。然后我们等一下到那一头再绕回来，就刚好去坐火车。有地板。然后就溜滑梯。我好久没有溜滑梯了。溜滑梯。假捞啊！儿童溜滑梯。溜滑梯。帮我拿一下，我屁股卡住了。我屁股卡住了。这我想这样，有那么严重？你要换你溜滑梯啊！我会卡住，不行。来换你溜滑梯，我会卡住。来了，去了，溜一下，你到时候死都没有溜，再溜一次。好棒！有了，今天来值回票价，有溜滑梯，有逛那个吉米广场，所以它是很天才的设计，很棒。这样走，我以前小时候宜兰中山国小、女子国小啊，对面怎么那么多鸽子？前面一大片。对哦，一堆啊，那个可以放乌龟来吃鸽子，乌龟很喜欢吃鸽子啊。大片还有很多啊，飞来飞去啊。地上一大堆哦。它不怕人。不怕，因为我们现在人不吃鸽子啊，除非是战乱的时候，都不能让它吃了一只都留不下来啊。哇，它不怕人。对啊。你看整个树都是鸟哎。整个树都停满鸽子，对啊，我看上面都是啊。对啊。它下面地上也整排军团哦，对啊。这很棒，这里设计太棒了，满屋子，整只树都停满了鸽子。那你看这边你数一数嘛，几百只有啦，树上树下几百只啊。有啊，一定有。还是要养一些鹈鹕来制约，因为鹈鹕会猎杀其他的那个鸟类。是哦。它大嘴巴的那个鸟嘛，它会吞其他的鸟，它什么东西都吞呢、很棒。对啊，这个可以上去。对啊。那就可以这样绕一圈啊，我们走到这边再绕一圈过去啊。这边一下。托华人学校，我们在哇，他们会飞到树上。就看这鸽子，看这些就够本了。它底下是脚踏车停车场啊。我以前脚踏车停火车站就被偷走了。这还有个大溜滑梯。对啊，这边溜滑梯好棒。今天值回票价。其实它这个是碉堡，里面做了溜滑梯。对呀。它这个也算。我玩一下溜滑梯，不好意思。它底下也是碉堡。它把它做成溜滑梯。对呀。它不是它是阶梯的，它不是溜滑梯的。阶梯它是阶梯，它不是溜滑梯啊。我感觉底下也是地板。对啊，地板它就可以机枪啊、火箭筒啊从那边发射。不过火箭筒的话，里面会烧起来嘛。它的日本时代的那个。交叉掩护，对面一个地堡，这边有一个地堡。对啊，就日本时代的那个防御工事啊，后来。算是交叉掩护。对啊，后来就国军他们在强化宜兰的防御，就这样子啊，打巷战嘛。所以说它交叉，对面一个，这边一个，刚好可以交叉火力交叉这样。对啊。耶！他当初宜兰有什么巷战？有啊，解放军会从壮围登陆啊。
有曾经这个经验的。对啊，壮围海滩登陆可以直接就走雪隧到台北啊。哪一年解放军从壮围登陆？就是说他汉光演习有一年啊，有这样模拟啊。壮围有沙滩可以登陆。对，那一头是壮围嘛，有沙滩可以登陆。对，那边有个靶场，那边可以直接打龟山岛，发射飞弹、火箭的。那是模拟耶。对啊。啊，好啊，等一下我们再爬那个。耶，牵牛花，吃的会死人的。这有一间叫酒店。我跟雪茹在喝，谁帮你们清呕吐物啊？不会来的。也可以上去。上次来年底来都还在整修，这样走很棒。看火车，看空中的火车，你晚上就好睡觉啦。那个操者较有就袂计笑啊，操者较有就袂计笑。好，把它走完就坐火车，耶！哦，整棵树都是昏椒啊！抗红花开。很棒，你就慢慢看那鸽子很舒服，你就纯粹这边看鸽子就够本了。哦，赏鸽。鸽子飞来飞去。嗯。我
连这上面都是鸽子。嗯，这里都是啊。对啊。上面停很多。它屋顶上好多啊。我那个录影的功能，它可以放大12倍。奇怪，这里怎么一大群鸽子是从哪边来？不知道，还是原住民，他们是原住民。我和小米觉得从哪边来的？这边鸽子，它是从哪边？他自己是不是已经在这边聚？他们都固定盘旋在这几棵树啊？还是繁殖还是怎么样？对，繁殖久了就都一直在生蛋呐、啊。啊，可是很多鸟大便，它会类似空袭。对啊，那它地盘啊，它就假设你在这里会被鸟大便打到你，下次带 BB 枪来，看一个杀一个啊，给它扫射啊，还是拿狙击枪啊？点放，腾。好了，哇，今天看着火车，看鸟。看装置艺术很棒，那一个火车站就可以玩半个小时了。所以说，你如果带朋友来，你这个火车站就是第一个站就下了火车，看火车站跟吉林广场就可以玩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啊。然后你无聊在不在野餐一下，这个专业一定非常喜欢呐。那户外的啊，新鲜的空气，新鲜的鸟，很漂亮的装置艺术啊。现在时间14:33，那应该做3点的可以做得到。你要吹喇叭，兔子吹喇叭。这不是兔子啊，这只不是兔子，它就也是像兔子，可没有兔耳朵。它也是兔耳朵，对，这也是兔耳朵，这是兔子没有错。对，我想说脖子，兔子在吹啊，那个不好意思，哎呀，这掉地下工事啊，放一支机关枪，这是地下碉堡。对，这是地堡嘛，火车站前面的守备工事啊。等一下，这间好像可以逛吧？看看，这间没来过。BIG18红砖屋文化转运站，灰桥头文化灰桥头转运站。这是什么东东？营业中，生意兴隆。感觉不错。你好，这边是卖什么东西？哦，伴手礼就对了。哦，我想说，经过都没有进来逛过。我今天看来，因为我年底回来有看，这不是围起来还在整修啊？这次回来都拆掉，这样逛得很舒服。对啊，很棒。我看一下，这个是红茶、苹果汁、花茶。心灵励志，是黄金书屋，红砖 BIG18红砖屋。这是一棵树啊，很棒。这以树为依托，很棒，很温暖。它开呢，小舞台，红砖屋，很棒耶。你要不要喝饮料？
那边有他卖茶、卖果汁都有。好啊，我来看一下。牛舌饼。哦，肥皂，手工肥皂是不是？香皂，洗澡用的。啊，他看啊。球，这是什么？那个是什么？咖啡吧，是不是？球啊，歌颂的不是下一代的记忆。哦，黑山米。这是米。哦。这是。那是果酱。醉。果酱。这是醉蜜柚果酱。这是在地的文创产品。阿美阿嬷。花生。雪花饼。那个我想要一杯那个苹果汁。这边喝，我休息。好，我知道。那个苹果汁多少钱？好，那陈先生喝什么？一样啊。那好了，2杯苹果汁给我看。没有好。对。这现金。好，这现金好。好，现金跟来配。做一下，休息一下很好。它这栋建筑应该也是从应该是以前的什么中心？对，大概是什么公务什么机关，它改成文创嘛。然后旁边有地吧？那应该这个是建筑。对，它以前它本来它功能就是火车站交通枢纽、巷站的要塞、一些防御工事这样组合。就是什么东西？对啊，它就是慢慢的就是说，你时代在变嘛，它有一些功能就没有了啊，你就是拿来做文创、做观光的景点。因为一个旧城区，你有一直在做发展，它发展不一定是建设，它是说一个创意、一个新的灵感下去，它会有不同的面貌出来。所以说你像我在宜兰，你看我快50岁的人了，我们也想说，对哦，小时候那一头是中山国小、女子国小，后面是团管区司令部。然后对面中山公园，你会有很多回忆。然后像我第一次骑脚踏车去偷偷骑脚踏车，我就骑到中山国小里面去了。就是有种革命的心理，就是人在成长过程有个叛逆，有个中二的那种过程啊。谢谢。那个过程说，对，你在成长，你会去反抗父母，你会去骑着脚踏车往学校冲进去，然后到里面是学校。然后女子国小、中山国小，你会想说，那就是你的一辈子的成长过程嘛。
然后火车站这边的话，你就像几年回来一下，慢慢的改变，它也在改变，我们也在改变。看到地板就觉得，那小时候不会注意这些东西啊。我很好奇说，这个地板是几年前？那会不会日本时代加民国时代，就是以后那个准备要打巷战用的啊？因为在这火车站周边嘛，打巷战嘛。也充满很多故事。对，因为每个人有每个人故事啊。你像我爸就是游宜兰河啊。那他那个世代人的休闲就只会有玩水啊，就很自然啊，也没干嘛。宜兰河，你就是一个时代嘛。像我们这个时代，就是大部分都是离乡背景嘛，回去台北啊工作啊，然后事业一事无成啊，妈一辈子就这样窝囊过就算这一辈子这你。下次可以带 Ryan 啊，带 Steven 还是带其他朋友来这边玩啊？你就是像刚才我们走的动线嘛，从那个吉米公园逛一逛啊，看看火车，看看昏礁啊，然后就在这边喝一个饮料，然后再坐火车回台北。其实这边就可以耗个1个钟头以上了。光这里？对，就这里，就火车站前面这一边吉米公园跟这里，然后你如果再加那个东门夜市，你就可能就是从下午玩到晚上，东门夜市逛一遍啊，刚好就半天啊，半日游啊，就是说，火车站为轴心的半日游这样子啊。Mr. 马可先生。马可先生的蛋糕我很喜欢。你看今天我后来想，对哦。那个我那笨弟弟，妈妈要开刀不会拜哦，笨成那样子，广告五村。因为米粒平常或许没什么拜观，没什么。他没有信仰吧？他没有像我说这么勤啊。我没事，我就跑妈祖庙啊。可是你以前没那么勤啊，以前你那时候年轻也没这么勤。没有，就是在改变啊。你就想说，你真的没地方跑去干嘛？跑妈祖庙去找火妈祖秀。那你以前年轻就不会这样子，没有信仰就无神论。为什么后来你只会改变？慢慢的，你为什么会转变？遇到一些事情，你会改变。不管是经由什么事情转变成你就像我要邮报到一人资讯，然后后边妈祖庙，慢慢的拜，你会改变。从什么事情让很多事啊，就是说你到后来你要有信仰，要有依靠。因为我记得你在报社还没有这样子。那个是。你想30岁的人，你每一个都想玩，血气方刚，整天想要站跌点嘛，整天想要到处什么？没有，那时候还。可是那个学费一定要花掉，因为你没有花那个学费，你学不到东西。原来那个场所是这样玩啊，然后呢，你会实验说，原来实验结果是这样，你会身体会搞坏，你本来。你的胃、你的身体内脏各方面会老化，然后没有，可是你到后来才知道因为你要实验呐，老师跟你讲答案，你不觉得那个是答案呐？你会怀疑他，你实验看看。等到你实验，你自己也排掉啊，没关系，那至少说我知道了我有去实践过，我去验证啊。我有去验证过嘛？我记得以前我们也不是这个样子，以前我们到处。你现在你等下火车站一路睡到高雄都可以了。以前不是这个样子。你有想说你老的时候是真的，一上车就开始睡觉啊？睡觉就是，我就觉得我累，我就想睡啊。你像我那天也是一边从那个竹围一路睡回台北，一路骑上打瞌睡啊。后来你怎么会不见？我搞不清楚，因为你在我前面怎么会不见？不见？你不是自己就回去了嘛？对啊，可是我跟在你后面，你就不见了。我就一路骑回台北了。你是慢慢骑还是骑很快？没有，我就打瞌睡这样骑回去啊。就这样子，就感觉你会想说，那就是个过程。因为我好想在史蒂芬的佛堂睡觉。我曾经在那边躺过，很舒服。对呀，刚好那么一堆人啊。如果没人在那边睡，你就要睡2个钟头，你电就不，因为它本身它地理条件很好。那边我觉得磁场不错。1个18分钟。
上是有在那边睡过。会让你放松，因为你没有敌情，你会真的完全放松就睡觉。然后进入深层睡眠。对啊，所以你会觉得说，对我累了1个礼拜我都不，所以我喜欢在妹妹那个店里面，你看虽然4个钟头很舒服，很温暖，你整个4个钟头以下的鬼怎么是下？因为你就是在做梦，在关机，在充电，再把整个系统那个升级啊，你有一些脑袋的垃圾，一些负能量、正能量，把它调整平衡，一个 balance。昨天我学一个叫 Bank Balance Statement， 就是银行的资产负债表，其实就是他。昨天我学他单字是因为我问 Ryan 那个单字，passbook 就是那个存折，而他说美国人用的是那个 Bank Balance Statement， 所以他是用那个单字。啊，所以我就觉得对，你今天跑邮局，他就是邮局把 Steven 他的那个 Plan B 把它存进去啊，把 Ryan 的 Plan B 存进去啊。比特币啊？比特币对，就是那个 Plan B 嘛。Plan B 的话，就是说，看后面发展，可能要启动 Plan B， 就是备案的。Plan A 是第一个方案嘛 ，Plan B 嘛。可是墨菲定律一定会说，一定 A、B、C 一定会跑个 D、E 出来，因为你意想不到的状况，就墨菲定律嘛。你把它丢进去，那也不少。啊，丢进去就丢进去，因为那备案那他的东西啊，就是我们先备案先放好，然后假设要启动，我们都有东西准备好嘛。他有开户吗？没有，那是我自己的户头啊，我放进去嘛。放你户头？对啊，就是说 Plan B 如果要启动，我就从那边动啊。你像每个月的利息啊，那个皮特林啊、胖虎嘛。是你的户头，是他的东西。那我到时候我要拿出来给他。你要把它从那里。对，我就要做账嘛。所以说我是一个理财的工作嘛，就是说帮他做一些。但是你要很清楚。就是我自己账户啊，我自己要很清楚。自己要很清楚。还有明细什么。对，这就是说一个负责，我就honor 去 responsibility 是一个用我荣誉来负责，是这样 honor duty 责任。东西你要明细要清楚。对，所以说是我在做账，因为像新政的部分我们在观察嘛，新政是月底30号嘛。新政我觉得他慢慢来，就看他因为他的心态跟我不一样，他要叫他一家公司，他老婆不是讲了，你劝他嘛，你工作好好做，不要一直换工作嘛。他心态不一样。啊，对我来说，我是个社会边缘人，我在社会是个垃圾嘛，人家看着他就不好不懂用，就 exiled 的，我是被 exiled 被放逐出去的 exiled 的。新政不一样，他认为说我要发展，我要求，可是说他忘记说他年轻会浪费在那些他追求一些空想、一些妄想上面，他没有。他趁年轻赶快。对他也是想说趁年，可是说他忘了说。有时候你是不是增加实力？你这家公司，为什么他主管叫他做杂工？因为他不知道他的特长是什么，还是他公司要的？对，但你是不是可以发展特长？像说我的特长是外语，你看我一个晚上我就是 Steven 聊完，再跟 Ryan 聊到半夜，我们就这样聊啊，人家听不懂。我们有办法跟外国人很顺畅的交流。昨天晚上又遇到个丹麦妹，哇，好漂亮，叫金发丹麦妹，从摩斯汉堡逃出来，又有个泰国阿迪亚，他没有走错路，我说我这边有鬼哦，这边有很多 ghost 哦，很多 holy spirit 哦，就叫他走前面电梯啊，然后还有一个泰国，他要找一个袋子，他不知道怎么表达，我就拿我那个 IKEA 那个购物袋给他嘛，IKEA 那个不是很大一个。这么大一个，我要送他泰国阿迪啊！他今天下午飞机回泰国啊。你有那么大袋子？我昨天不是装电暖器，我拿那个 IKEA 袋子啊，我 IKEA 袋子有好几个嘛，有小的，有中的，还有大的，我去装棉被枕头在洗衣店嘛。你还故意把那个开玩笑说很多鬼。对 ，ghost 很多 holy spirit 啊，很多圣灵啊，我们晚上 curfew 啊，就是开玩笑嘛，就是这样，这就是语言嘛。你语言的话，你有很多的技巧。他是不是笑一笑就？就是跟他聊聊天，就跟大家说，
因为他那种旧大楼、这种战前鬼屋，他没有再重新，他没有找到比较高的手来整治这200多个所有权人胡搞瞎搞啊，搞得乱七八糟，我怎么管？我最好就你不要吵我，好好睡觉嘛。啊，你慢慢的，你就是看我的能力一直强，我强到人家没办法抵挡我能力啊。对不对？我比以前强太多了。你说抵挡什么？抵挡别人了、啊。我们外语，我们其他战斗就比别人强。问题是你又没有朝那个方向。但他说我来说，我就准备好，我可以帮外国人做一些 financial 啊。你可以朝这方向去工作什么的。很奇怪。这个最没成本的赚钱的方法嘛。为什么不要朝？就自由啊！你看我这个工作多轻松，我当初换工作就这样子啊，轻轻松松啊，没有压力，不会发神经，不会不舒服，然后你会做一些自己想做的事啊。我那个时候空手道黑带就是进公司几个月就审过了、啊，因为之前在饭店都没有时间上课啊。我那个时候是在银行，我前4个月是在星光人寿松江大楼，后来换华银长安，然后后来那边又审过。但那时候我还跟那个旅行团去花莲2天1夜啊，那时候不是周休2日，所以说我很多时间可以玩。到后来就是加班，自己时间都绑住啊，没有时间去玩啊。但是你前面有时间的时候，我就拼命玩啊，拼命去走啊，像花莲糖厂、慈济金色。还有七星潭海边很棒，那地方都很棒，所以说你一直让自己有 renew、fresh。你那个时候你还在做？我在饭店的话，我或许就是跟那些老人一样，一辈子绑在那边。你没有把自己释放出去之后，你没办法自由啊。啊，自由之后你可以读很多书。我那个时候就开始读百科全书，读那个吉川英治的那个宫本武藏，我会读好多书，玩好多地方。宫本武藏很厚一点，那个近视从1200增加到1500度。对呀、啊，那个小说我还看2个版本的，那个一个是宫本武藏的前半段到那个什么岩流岛那边跟佐佐木小次郎决斗之后，然后后面另外写的比较没这么好看，是那个宫本武藏他变成师傅，他底下带一堆学生，然后去镇压天主教徒的那个农民起义啊。那后面就比较没这么好看，但是说那是比较现实面。你一个武术家，他后来就是给那个君王用，然后你的学生给他用，有官职，有俸禄，让他过好日子，然后你可能要干一些脏活这样子吧。所以说你会慢慢的成长，因为你会透过这些学习各方面体验，不管有挫折或者是各方面，你就看我也是希望新政赶快，我一直跟他讲，你赶快回家生小孩嘛，你晚上不要胡搞瞎搞。他的心就整天就想要赚钱，想要发展，想要有一点成功。可是他老婆或许不这么想，他结婚他要的幸福不一定是这个样子，那个幸福啊，每个人要。他是缺钱。对，现实上他或许就是说真的家用不足吧。啊，没办法啊，他自己像他，你说像说你一个就像那个黑人卖那咖喱饭，他哥哥一样，他全台北市的保全公司、全台北市银行都占了一遍，他就是永远不安定，还跑去树林干保全。那他说他很享受他生活、啊，他假日可以去民视当临时演员外演皇帝。全台北市都占。他应该都玩遍，因为他每个地方都跟人家不合。他又坚持站银行，就跟阿青一样。他又玩过一遍。对，然后接着你看嘛，林森北路的人跑去树林干保全。然后他也变成临时演。对，他临时演，他假日有带小孩去那个民视的片场去当临演。就是应征啊，去那边当临时演员啊，演戏啊，看是不是有经纪人在介绍工作啊，怎么样吧？他喜欢这样。对，他的兴趣就是演戏。他现实生活他又一直在挫折，你看嘛，动不动就跟这个银行冲突，那个银行不喜欢他，那个公司也不。但现实上跟他理想有挫折啊。
但是他认为说小孩子大了、让小孩子去。他是叫什么名字？姓陈吧，名字忘记了。我好像没看过。没看过了。那以前在那个松江大楼的，在那个民生大楼的2楼那个星光银行。又想睡觉，然后自动关机了，要进入自动关机模式。你那边几点？3点了没？57，那你查一下车次，就看坐3点多的车吧，回到台北大概5点。刚才那3点过的，你现在走到。走过去就好了。对呀，走过去啊。长痘痘。这边有痘痘啊，什么痘痘？奇怪，难得这边长痘痘。代表那个是。火气大。好，2点57。好了，那等一下看2点50，看3点多的火车回台北。好，那我。